够，盐是不够啊，酱油来凑。那你手机给我啊，你又不看，现在。什么没电了？你没充吗？来是香味俱全的炒河粉啊，好吃又贵，经济又实惠。再来个炒饭，冷蛋炒饭。来点瘦肉丝。我们的炒饭是放玉米红萝卜丝啊，玉米红萝卜丝。蛋炒饭。Hello， 晚上好，美女，晚上好啊，晚上好。来腊肠、咖喱粉、炒粉王啊，盐、生抽、老抽上市。刚开播啊，刚开播，刚开播，咱们小站点点一起小站，上演啊，上演。我现在在广东省中山市红枫叶世界。我不会地址的话，可以搜索小镇炒粉，香港就可以找到我们。在碗里面来，先送个大啤酒，谢谢。来，再来一个鸳鸯粉微辣。咱们的鸳鸯粉，你们知道鸳鸯粉是什么粉吗？瘦肉丝。我们的鸳鸯粉就是米粉和粉各一半，叫做鸳鸯粉。先送的小孩子，谢谢谢谢。我们一起小站点，小站点，中山哪里？中山东凤夜市街，东凤运动会。调料啊，咖喱粉、炒粉王、盐、生抽、老抽。2号桌的炒饭，好，稍等一下。盐是不够啊，酱油来凑。鲜花来一点点鲜花增香。感谢谢谢你们，谢谢你们，咱们小站点点，小站点点。来点小米辣，这个是我们的生的小米辣，生的小米辣。来鸳鸯粉。等一下啊，5号桌还有一个。再来炒2个饭，炒米饭。你的饭要不要葱，不要辣吗？要一点点辣，好。不要葱，要一点点辣。来玉米红萝卜丝。主播在广东省中山市东凤夜市街。我们现在炒的是炒饭啊，蛋炒饭，2个炒饭一起炒。啊，我知道。
啊？都下单了吗？哦，好的，等一下啊，下一个给他炒吧。等一下。不要。你帮我把那个饭抓一下吧，把它抓散一点，不好打散，你大块抓散就好了，大致抓散一下就好。感谢关注，谢谢关注，咱们一起小赞点点好不好？一起小赞点点，通过你们发财的小赞点点。我们现在炒的是2个炒饭一起炒啊！主播现在在广东省东山市黑夜世界，出了地址的哥姐姐可以搜索小镇炒粉龙虾粉就可以找到我们了啊！四香味俱全的蛋炒饭。来，炒饭足了。要2个炒饭。要等一下，快哦。这是2号的吗？不是，不要红萝卜的等一下。我推到里面去了。来，它的不要空的，先炒个不要红萝卜的，不要红萝卜的炒饭，中了。来点辣肠，真的，啊？不要葱啊，没有放葱啊。现在在炒啊。那个没有葱的，没放。来调料啊，咖喱粉、炒粉王、盐、生抽、老抽。炒饭中辣，不要红萝卜。对手呢？不知道啊，时间不对吧？小猪的发型怎么了？发型怎么了？鸳鸯粉，再炒个鸳鸯粉先。鸳鸯粉不辣。头发长了，他走。来腊肠。喂，我炒子蛋，你炒外面吧。你炒外面吧。快点。还有生抽、老抽。
分这样子。来鸳鸯粉。我装好了。5号桌。我来记吧。5号桌。你炒哪里的？我炒外面。我炒蛋。河粉。48以上好啊，晚上。48以上。我现在广东霞东汇夜市街。昨天出境的是谁？我们昨天出境的是谁？日本啊，好看的。在吃吗？在吃，坐后面，后面有菜单看一下啊、哦。老板也可以下单。今天炒个河粉没了，河粉没了。这是哪里？这里是中山东汇夜市街啊。河粉微辣。再来一个米粉微辣，广东炒米粉微辣。晚点给你发信息。一起挑战那里，一起挑战点，没点关注的快点要小关注这里面。人家夜市烟好的没点关注的，关注小关注这里面。我们的炒粉都是鸡蛋瘦肉腊肠的，有10块钱一份，10块钱一份。来出锅，米粉微辣。来个回手掏啊，这个100来到我们的碗里面。下一个炒个饭啊，炒饭不要忘了。饭炒饭不要辣。不过是因为来自广西啊，西湖州的，而且在广东中南东夜市街炒的。来炒饭。等一下，在这里点的，他在这里点的2个炒饭。比较厚粉的饭。来调
料、咖喱粉、炒粉、王爷、两个炒饭，生抽、老抽，打包再吃。我说打包再吃，要不要辣？不要放玉米。主播哪一点？主播是广西啊，广西。可以。微辣吗？你炒单是吧？你炒外面吧。对，只要肉，只要肉是吗？你炒什么？炒外面啊，炒什么？炒肉粉，那面打吧。等一下。两个炒河粉，一个辣椒。一个小蛋那边，一只小蛋。我现在广东中山东创业世界啊，他们的炒粉都是鸡蛋瘦肉辣。葱花生姜。鸭粉好，剩下一点粉，把它来刮到锅边上，一起把它刮到锅边，然后这样子一甩。在炒什么？豆炒。米粉微辣。好的，米粉微辣。广东炒米粉啊，来广东我们一定要品尝一下我们的广东炒米粉啊，好吃又有味，经济又实惠，15块钱，鸡蛋瘦肉什么辣肠都有啊。在你们当地的话，咱们一份炒粉卖到多少钱？鸡蛋瘦肉辣肠都有的话，地址发下，不知道地址的哥姐姐啊，可以搜索小镇炒粉楼下馆就可以找到你们。等一下打包这车。里面车里面下单就好了，太多单我记不住，老板。这后空翻啊，后空翻。来调料，我们的有咖喱粉，有炒粉吗？还有盐、生抽、老抽啊，生抽、老抽3次。小猪新年好，对，上班了，新年好。10块钱，对，10块钱一个，鸡蛋瘦肉辣肠都有啊。对，鸡蛋瘦肉辣肠都有。葱花生姜。满一大碗，满一大碗。回手套。不要玉米，要辣椒。抄到我这里。再来一点什么？再炒个什么？再炒个什么粉2个炒饭啊。 ？2个炒饭。不要玉米，不要辣椒。
2个米粉，1个微辣，有不辣？加入我们的广东辣肠。我们一起小站站点点，一起小站站点，谢谢你们，谢谢你们。我们的炒饭啊，2份炒饭现在是2个炒饭一起炒，今天比昨天帅多了，谢谢。来调料啊，咖喱粉、炒粉吧，盐、生抽、老抽。不知道地址的可以在底下搜索小镇炒粉的家长就可以找到我们啊，就可以找到我们。没点关注的小关注一点点点饭，小小关小数点点啊。来出锅。马上好。来2个炒饭，然后炒2个河粉，2个河粉，1个米粉。好。米粉要不要辣？米粉不要辣，好。爆单了，这边爆单了，爆单了！谢谢送的小阿姨，谢谢。我先来炒个河粉啊，2个河粉，1个辣，1个不辣，先炒个辣的，先炒个微辣的炒河粉。河粉微辣，来点辣条小米辣，这个是我们的生的小米辣，生的小米辣。中山东凤叶世界，中山东凤叶世界。2个炒饭这里，生抽、老抽，放了，好。前空翻，后空翻。来点葱花生姜啊！什么？这吃还是打包？哪个？基本上48一份。瘦肉丝，我们先把我们的瘦肉丝先做熟，先把瘦肉丝炒熟，放入我们的米粉。哎，拿错粉了。拿错粉了。现在炒的是米粉啊，广东炒米粉，不要辣的炒米